介绍这2支，这一支呢是 Dickie 的清绝，我觉得它一喷就是清凉，然后清晰的薄荷感，可是不是那种很冷冽刺鼻的薄荷，是淡淡凉凉，然后舒服的，然后中后呢又带一点木质与花香。那其实我觉得它综合了整体的香味，反而更耐闻。那整体香气是清爽清新的味道，然后我觉得比较亲近人。但是我发现，其实我觉得它自己喷在自己身上闻，我觉得还好，它反而是会让别人会回头的味道。因为我那一天喷了一个在八方外面的阿姨，就问我说：“你喷了什么味道？是你们家的香水吗？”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适合喷，然后给别人闻的。然后呢 ，Polo 的 Safari， 我觉得它其实跟清绝前面其实有一点像，可是我觉得它更厚实了一点。那木质皮革呢也比较重，我觉得它就是很经典的成熟的男性香水。那它给人的感觉其实带点成熟感，又带点稳重，那又有点复古。那我觉得它香味的呈现是比较有层次一点。那如果这2个比较，我觉得在夏天我更喜欢清绝，我觉得它给我的通透感跟整体的舒服迷人没有那么重，我比较喜欢这个，推荐给大家。好，大家好，我们今天要比较2支香水的是 Diptyque 的对不起，重来。我知道你是不会重来的。对，好，继续。对不起，刚刚说错了。好，我们今天要比较的2支是 Diptyque 清绝，还有这个 Polo 的 Safari。好，那这2支呢，其实它都是复奇香调。那 Diptyque 的这一支清绝给我的感觉的话，它就是很干净的薄荷，然后融合了花香。那它的花香是玫瑰花香，所以我觉得这一支在男生使用上面，其实你会觉得有一点绅士风度哦，有点雅痞的感觉。那它女生使用当然也非常适合，因为它本身就是有玫瑰花香的。那如果它的定位的话，我会觉得它偏中性。好，那它这是非常舒服、很现代、人好的一支香水。好，那换过来这个是 Polo 的 Safari， 这个有一个小故事，我就刚刚去看了一下，因为它这个是老香嘛，它的第一次推出的年份是1992年，所以它属猴，对，跟我同一年出生。所以，因为它1992年，所以我对它也感到非常好奇。好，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比较 Safari 跟清绝呢？因为 Safari 它闻起来让我觉得啦，它跟清绝其实蛮相似的，有一点相似之处。为什么？它们都是复奇香调的。对，那这一支它闻起来，你有一个错觉，就会觉得哦，它是1992年版的清绝，但是你闻起来它是比较有老派一点的调香风格啦。所以如果你是可能40几岁、50岁，它刚推出的时候，你还是小年轻，那这一支在你那个年代，我相信就像清绝一样这么的红。对，那这一支它因为它有全香吗？还是说让我闻到有一个像丁香或者是雪松那种杜松的味道？对，所以我觉得它有一个很奇特的味道，我不是很会形容，没有很准确。那如果有这一支的，你可以拿出来闻闻看。你大概就知道我在说的那个特别的味道是什么。对，那这2支的比较，我觉得它们是相似的，闻起来都有那种薄荷或是凉凉的感觉。但是相似度哦，我觉得有60-70%。对，不可能说都很像啦，60-70%。那清绝就是现代版的。对，那 Safari 的话呢，它就是90年代，带你回到90年代的感觉。这一支其实我觉得它市面上很稀少，知道的人不多，所以我推荐你们来 QEM 试香，对，或者是直接买一支回去，因为它的价格 CP 值很高。好 ，OK， 谢谢，不能再说了。今天跟大家比较2支，一支是 Polo 的 Safari， 一支是 Diptyque 的清绝。那清绝呢，它又叫薄荷之水。那我们先来讲，照时间顺序来说，Polo 它是1990几年，92年生产的，但它曾经有停产过。那现在就是最近它又再重新制造了，就是这一支呢，它在当时的时候是非常有名的香水。那它是用一个，你看它的造型，就是我们看不到了，我形容一下，它是像一个行李箱的样子去做出来的，所以它有一个沙法吕，它是其实是狩猎的意思，就是你带着行李箱到一个旷野的那种
就是西部牛仔那种感觉，然后去旅行。那它的香气其实就是表现出一种比较野性，然后旷野的感觉。那香味方面呢，从一开始的就是带很多辛香料的感觉到花香，那后调其实走向一个比较皮革调的感觉。那整体的味道就是比较旷野型的，那种比较 man 一点的。那它也是比较属于传统型一点的男性香水会使用的一些复起香调。那其中呢是以前复起香调是以薰衣草为主，那这支也是。就前调它其实有一些草香跟薰衣草，还有加上后调的皮革去做整体的一个香味的呈现，非常的就是比较那种刚性一点的感觉。这两支比较的话，那再来一直进行到近代的 Diptyque 的这个清绝的部分，它其实就是它的英文是薄荷之水的意思。那顾名思义，它的味道整体一开始就非常的清新，然后薄荷气非常的舒服，然后到中后它有那个玫瑰跟天竺葵，那天竺葵带出来的凉意，让薄荷的香气一直可以延续到后调，都非常的清新。那整体的味道可以持续最少3-4个小时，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那一开始的时候，你会觉得说两支好像有一些相似，可能是在就是花香加上它的那个复起调的部分有相似感，但是一直走到大概1-2个小时后，这两支可能就是一个完全不同的呈现了。对，那整体呢都蛮推荐的。相似度有多少？相似度我觉得只有前面可能10分钟，后面它的整个味道就开始走不一样的路线了。对，那如果是以我来使用的话，可能清绝会用在夏天，现在这个时候就非常棒。那冬天用当然也 OK， 因为它其实虽然是有清爽感，但它不会让你觉得冷，就是等于1年4季都可以使用味道。那 Polo 这支可能就比较适合晚上或是冬天的时候，我觉得可能更推荐一点。拜拜。这次现代复古对决，其实我觉得它也不是对决，我觉得味道完全不一样。那我先来说说清绝，跟我们这年龄层比较相近一点，它是现代草本木质调，那你会感觉得到它的背后一直会有薄荷的凉意出来，它不是冲在最前面，我觉得它是在背后，然后它不甜不强烈，我喜欢它的薄荷感是带有一点点草本气息的感觉，就是植物的那种味道。那后面的天竺葵就带有一点淡淡的玫瑰跟辛辣感，因为 Diptyque 它的玫瑰味道其实是很美的。那这支给我的感觉就是它是由内而外散发出一种冷静内敛的一个氛围。OK， 接下来换 Safari， 它是大家都觉得它是复古感，那我会觉得说它这个其实我觉得年轻人坦白讲我就有点 hold 不住，我觉得它是需要有一点点社会历练，然后有一点经验感才 hold 得住，才可以感觉到它独特的地方。那它表达出来的就是一种稳重，它喷出来有一种稳重安心感。那这支不像这支，它追求的是什么透明跟轻盈感。那这支看到这颜色，你也不用觉得很害怕，它很厚重。我觉得它很干，它是一种很干脆粗犷的感觉。那我有闻到里面比较特别的记忆点是它有香菜的味道。那我觉得香菜让这支变得独立起来，我觉得它变得有一个自己的特色在。那这款是老香，我觉得虽然是老香，可是我觉得在我闻过它的香调气味之后，我觉得在当时，我觉得这支应该是算很前卫的哦。那闻过之后，我觉得很值得收藏的这一支。相似度怎么样？相似度，我觉得他们两个味道完全不太一样就是一个现代，一个复古，那他们表现出来的味道，我觉得是不一样的。对，以上。好，今天我们来比较2支香水，一支是老香，是 Polo 的 Safari， 另外一个是 Diptyque 的清绝。那这2个香水呢，对我而言是代表2个不同的人的个性。那 Safari 这感觉像是一个成熟、稳重、老练的猎人的感觉，在可能在非洲草原上准备要狩猎，然后充满自信的感觉，但是它又给你有稳重的那个氛围在，那它的感觉会比较
成熟。那另外一支清绝呢？清绝，我在很久以前曾经听过女生形容一个男生给他的什么样的感觉？好，他说这男生身上让我觉得他很干净、纯净。那在我喷了清绝之后，我能够体会他说的那个样子，就像是一个可能刚洗完澡、刚整理完仪容的一个男生，然后散发出来的干净、就是整洁，然后又充满魅力的一个氛围在。那我觉得这是一个男生的心机香。如果你希望能够受到女生注目的话，我觉得很推荐男生去喷清绝。女生闻到一定会觉得哦，这个味道好香、清新的感觉，一定会喜欢。那如果你想要让人家觉得你有稳重的氛围的话，就用 Polo 的 Safari， 这两支都推荐给你，在不同时间使用。谢谢。我们要开始准备拍这一组比较的之前呢，同事跟我说，为什么要比较？因为这两支在网络上人家说很像。我心里想说，怎么可能有一支会像清绝一样？然后我就喷了这一支 Polo 的 Safari。喷下去的时候，心想清绝已经在我心目中这么的排名这么前面了，这一支不可能跟它一样。但是，一喷下去，两边相比较，还发现真的有那么60%到70%的像。那一开头 Safari 带出来的是像是走进森林，你会慢慢闻到森林里面它带出来的干净木头，整个被干净木头包围的这种馨香，还有这种怎么说呢？老香带一种尿味吧。那但是清绝，它却是走进了森林，你闻到的是芬多精的味道，所以它的通透感一样被包覆，但是被包覆的成分不同。那这一支清绝，它更加的有好像洗完澡干净的在森林浴的沐浴其中的这种空间感。那两支相比较，我觉得它们相似度大概60%到70%有像。那但是后面呢，Safari 它更加的稳重会让人家比较有一种浑厚安稳的感受。那这一支清绝呢，它会让你时不时的回头想要再去品尝一下。Polo 比较像是木桶酒香，那这个清绝会比较算是干净洗完澡之后带出来的芬多精的香味。两支都可以推荐，再见。